今天吃红魔虾、超大海王虾、海刺红海王虾、新西兰海王虾、虎虾，还有大虾母，全是黄。这个脑子。头子，海鲜拼盘，超大只。先给粉丝吃。这个下一杯吃的超过瘾。有点黄。红小吧。
摸虾转肠，特大的。这有啥？超大古巴龙虾，超肥呀！它这个黄都冒出来了，这全是黄，我都偷偷吃了。这黄老些了，哎呀，全是刺儿。感觉这盘有点小呢。超肥啊！这里面还有脑子。这头上这个脑子一黄冒出来了，千万别浪费，老些了。粉丝先吃一口，不吃我吃。好烫。满壳满肉。小辣油，原味我感觉更鲜。再来口，太烫了。浪汁虎虾、红魔虾，看是这么黄，蛮黄的。这个黄熟了会更甜。